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王婉瑶。有在玩 Switch 的人应该都知道 ，Joy-Con 最常发生的故障，除了蘑菇头漂移问题，其次就是 SLSR 按的没有反应。我们到 Switch 的按键功能测试，故障状况就是指示灯没有亮，其他按钮都正常，唯独 SLSR 按的没有反应。首先，你要准备一个 2.0 宾士型的螺丝起子，卸下后盖4颗螺丝，李组长眉头一皱，发现案情并不单纯。你会发现这边的排线对折了，这就是造成 SLSR 按的没有反应的主要原因。其实这是工厂组装的问题。时间到了，让你们掏钱换新的，不好说。拿出你的金手指，能不能零元维修？关键就在这里了。对折处施加压力，注意观察指示灯是否亮起。再到 Switch 测试按键功能，若按了没有反应，请左转离开，直接买排线更换。留下来的同学，如果如同影片状况，指示灯有亮，测试按钮也恢复正常，恭喜你适用以下方法维修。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拿出家里不要的塑胶片，不要太软。这里随便拿药物包装当范例。剪裁出一小段双面胶，粘贴在塑胶板上。剪裁出2小块，对，就这么小块即可。如同骨折可以固定木板，我们给排线加固，把它粘贴在弯折处。因为这是通病，直到 OLED 的版本任天堂都没有打算修正，所以还没有坏掉的人也可以事先预防。不过应该都是坏掉才会刷到我的影片吧，哈哈。最后再缠上胶带。OK， 这样就完工了。接着再组装回去即可。上机测试成功修复，喜欢的话麻烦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